这个地方又涨水了，一下退水，一下涨水。哇，乌龟！喂，两个巴西龟。咦，就两个巴西龟啊！一个大的，一个小的。一只龟，两只龟，其他的都是小罗非啊。第一个笼子，两只龟。
安全到家。哦，哎呦，小乌龟。应该1斤2左右，这个是公角类的，一个黄花的，品质非常不错的。这条大土鲶鱼应该有7、8斤吧？哦，够大一条的。
这个甲鱼是养殖的，养殖货来的。一个大的巴西龟，有2、3条那个糖脚鱼啊。收获还算可以吧？这条土鲶鱼够大条啊！哇，呵呵，没了，就这样了，再见。